台塑还是有竞争对手嘛，对不对？对。那这些生意，他说自己要不要抢？只是说 ECFA 签了以后，很多条条框框的取消了，限制没有了，那你自己去抢，各凭本事嘛。是。但是你还是得抢啊，对，你不抢还是轮不到你啊。所以这一点哈，我真的是在这里，在这个频道上呼吁一下我们产业界的朋友们，不要让大陆人瞧不起我们，说台湾就是等靠要。现在啊，已经签好了，我们自己政府都已经帮你把道路铺平了，你还等着政府，你还等着要向政府要什么？难道说政府要帮你做业务吗？对不对？对，要靠自己啦。这个本来就是这个样子的嘛。是，那刚才我们万大哥跟大家解释了，就是可能就从一个比较获利的层面来讲。那如果说比较从成本的地方来说的话，像从富士康之前跳楼开始在调薪了，然后之后又到一个工资集体协商的阶段，到最近好像要做一个他们工会法要做第3次的一个修改制定。那这有人说可能会影响到就是周围国家带动他们的工资上涨。那万大哥，这个会对台湾的工资会有影响吗？这部分当然会，因为当大陆的工资都比台湾工资高的时候，你说会不会？我讲句坦白话，对，富士康不是说加薪122%吗？对，它其实它有一部分是在10月要加，10月就是这个部分要加80%几，对，那是针对深圳，它虽然深圳的龙华厂现在据我的了解好像只剩下10万人，就是它只留下了一条生产线，其他的生产线全部往内移，往成都、往郑州移。好，那我们不去评论它的这个经营策略的问题，我就讲这个加薪的事情。对，就它这个加薪是，深圳龙华厂留下来的这些职工，他现在1个月底薪哦，我讲的是底薪哦，2000人民币，2000人民币，也就是说1万现在1万是，这是底薪哦。对，如果说再加上奖金，再加上夯不啷当一个企业富士康花在这些职工身上的钱全部加起来，我在这很负责任的跟各位朋友讲，深圳富士康龙华厂的职工，他们领的薪水已经超过了我们南部劳工的薪水，已经超过，现在就已经超过，对，也就是说，高雄的劳工朋友领的钱已经比不上深圳，是，你说接下来会怎么样？要涨啊，我们这里当然要涨，是，不涨不行啊，这个面子挂不住了。对不对？我们不是说人家穷吗？对，是吧？说人家劳工薪水低，我讲的是蓝领哦。对，我今天讲还不是你们这种白领哦。白领不在此限哦，因为白领涨得更多。我们先不提它，就这个部分，我请问高雄那些专门从事营造的那些营造啦各类各样的那些老板们，你能不涨工资吗？你能不涨吗？是，对不对？对，因为形势发展是这个样子啊，它一定会带动，它带动周边国家的薪资上涨，它有一个做法，它是有一个步骤。第一个，你工资上涨，是，产业会不会外移？产业肯定会外移，往哪里移啊？往柬埔寨啊，往越南呐，往这些工资低的地方移。是，那一移过去以后，他们增加他们就业率。刚开始1到2年，甚至于更短，半年1年能够维持一定水平。等他经济一上来的时候，他们的工资也要上涨。是，这个是必然的，对不对？所以他现在你看，那个富士康郭台铭往深圳，不是往郑州，往四川成都，才刚开始设厂，河南的工资马上上涨，是，马上上涨，对不对？对。更何况，刚刚我们主持人提到，
他们的工会现在要改组。我告诉你，这是中共国务院的政策。国务院政策，国务院你没有办法了嘛，对不对？先丢出来是什么？协商机制。哎，我涨不涨工资？我涨不涨工资要工会同意，我涨多少要工会同意，要工会对，要工会同意。他们好像我讲句很坦白话，你说在资本主义国家当中，减工资要工会同意，我因为不景气，对，你主持人工作太轻松了，每个月减你1000块，要你同意，对，对不对？哎，你表现得不错，我每个月涨你1000块，对不起，不用你同意，老板做决定就 OK 了。对，涨工资嘛，对，对不对？哎，天底下哪有我要当老板的，我要涨工人多少工资，得工会同意，这什么意思啊？这也就是我去年我跟执行长在这个节目上聊天的时候，我就提到，管理权被稀释掉，是，也就是说，即便你是资方怎么样，即便这个钱是你出的怎么样，反正并不见得是你说了算的。对，就连包括涨工资这件事情，应该完完全全属于管理方的这种权利。对。都要劳方参与了，他的劳方为什么参与？他为什么要参与？他凭什么参与？他参与的目的是什么？就是了解你的会计账。了解会计账，那对呀，就是了解你经营的实际状况嘛。你经营的好，比方说好，你赚了100万，对，也许工会就会要求，那你30%拿出来，是给员工，对，对不对？我们已经过世的台湾经营之神王永庆，他已经算是够照顾员工了。对，我想请问一下，台塑的工会有哪一个真正知道台塑赚多少钱？对不对？涨多少，还不是王永庆说了算？对，对不对？为什么会造成这个样子？这就是我一直在提的富士康效应。富士康效应，工会，那现在呢？工会法还要变更。对，哎，如果说董事会当中有工会代表成为董事的话，对，那就更扯了，那就真的是，我不知道以后在中国大陆市场的这些所谓的资方们，所谓的那个出钱方们啊，该如何的去面对它的整个事业的发展？因为你们要了解，在中国大陆工会法是非常大的。对，他们大陆政治局常委有9巨头，那是决策中国一切的重大事件，政治、军事、经济什么各种重大事件，由这9个人，而这9个人有一个就是负责中华总工会，他就是中华总工会的头，总书记。所以工会法如果一旦真的照这样子通过了，哇，那我只能说好戏在后头。是。那关于这个薪资调涨的效应，如果真的是蔓延到台湾来的话，那对台湾股市的影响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是不是请执行长帮我们做一些说明？对，其实我们看大概从去年这1-2年以来，我们看到很多主要是那种消费的民间消费的一些股票，包括这个百货、零售或者是这个量贩店，这些或者是一些电子通路这些，其实都已经有相当大的涨幅了。对，那可是刚听万大哥这样说，就是说这个包括台湾跟大陆的工资可能会持续会有这样的涨升，所以我们觉得说这些股票可能不是说炒题材的，比如说我们最近还看到说这个11长假连结这个中秋节的这个假期，所以这个消费股又涨，可是有的人可能嗤之以鼻，觉得说又是炒个题材了，那其实可能不是这样子，包括明年可能这还是一个很长期多头的一个类股。好，那
可是我觉得这个假期太多了。你看11长假，过年又来一个，他五一劳动，我请教一下万大哥，五一劳动节现在是不是假期是变比较少了？3天。哦，就已经不是长假了。对，但是11他们改不了，11跟春节改不了。但是春节它基本上它还要配合有没有双休日啊？双休。它所以春节的假期是不固定的，但是也算是长假。对。但是11绝对是7天，绝对是7天。所以明年五一就没有什么长假效应，可能对，不要去炒那个五一劳动。对。那所以我觉得这个消费零售这个可能还是一个长期的。那在这个台股市的这个投资人，其实可以趁它有回档的时候买进，因为它涨的时候一定是有消息面的利多的时候，你去追通常比较容易追高。只要它回档，你去买进，其实那个长线都还是有相当不错的获利。那我接一下刚刚万德哥讲说这个 ECFA 即将生效的这个一些投资的我个人的看法啦，就是说 ECFA 首波的这个清单的这个早收清单的这些个股，其实都已经大概涨了1年多的多头。都已经涨了1年多的多头。那他们在生效之后，关税降到0之后，可能会从第4季才可以开始在这个财报上面做一些呈现。那第4季的财报，我们必须在明年的4月份，我们才看得到它的财报才出得来。所以可能在生效的最后会有一个题材做发酵之后，我觉得比较我们应该关心的这个投资方向，就如同刚刚万大哥所说的。这个 ECFA 生效之后不是生效，还有很多事情要谈。重点就在这个很多事情要谈，你要谈什么？谈就是有新的利多出来，有新的契机的族群出来。比如说刚刚万大哥提到这个旅游两边旅游自由行，这个可能未来都即将再谈。那我们看到最近盘面比较强的，比如说生技股，两岸医疗生技。肯定是接下来两岸未来要谈的事情包括之前首波清单意外出局的汽车整车的这个，可能也在未来会持续的这个进行。贸易马上就要谈。对，所以我觉得投资朋友应该把聚在将来持续要谈的这些股票当中，才是我投资人应该要注意的地方。对。比如说证券呢，像证券商好像最近要推出一些大陆的权证啊，比如说好像标的物里面有中国移动，还有一档叫做就是这个安硕 A50，大概就有点类似台湾的那种台湾50的一个指数这种商品，类似 ETF 啦。其实它已经一篮子已经有像保护生这种类似已经有了，可是单一个股的权证这是新推出来。我记得万大哥在去年就讲说。将来在台湾开户可以买大陆股票，大陆开户可以买台湾股票。那没想到真的成真哦！就在我们播出当天，今天好像要去券商去签一个风险那个同意书之类的然后就可以直接在你的户头里面买到标的物是中国移动的这个权证。那我相信未来会越来越多。那既然台湾可以买得到，大陆就买得到。那所以之前开放入股买台湾的股票，表示它要有一些现货的部位，现货部位有之后，它才有可能发行权证。所以未来大陆人也会非常的个人也会非常关心台湾的股市，然后资金可能会源源不断的进来，所以台股真的非常的强。因为你双方的投资保障协定一签，这意味什么？对。它除了产业市场以外，它就是资本市场。那资金一定会进来，而且你的投资保障一签，你过去的那些所有的限制，这个不准，那个不行的，全部取消了。对，所以其实证券股闷了很久了，对，非常的久，所以大家也可以稍微注意一下。对，走着瞧嘛，这以后的日子你看着办吧。是，那我们今天呢，非常的荣幸邀请到2位巨头一起来跟大家分享一些两岸趋势发展的一些想法跟观点。那我们呢，今天再一次谢谢我们的万大哥，还有我们的执行长，谢谢。好，谢谢大家，谢谢各位收看。标股该有6-7成以上都是这种形态去上涨所以说事不过三的意思就是说，等到它连续上涨的第3天就是介入的时机了